回，等你这六卡壶，我看我卡壶。喂，它在破掉哎，它有在动，消失，消失的神奇泡泡。它们会破掉吗？对呀。如果它没有硬硬的、软软的，碰到硬硬的东西就会刺到刺刺的东西，然后就会破掉。真的，因为它粘在硬硬的地方。那你的吸管不要，吸管先这样插，不要吹的时候插在这里，哦，等一下那个再洗，哦，你这样子倒过来，那个肥皂水就会流到嘴巴那里去哦。啊，你在洗碗，哦，这大漩涡，哇，再用大漩涡，噔噔噔噔。出来一个太阳。呼。呼，哇，超多泡泡的，超多泡泡，耶、yeah。